叶北了，天泽，你没事吧？阿蕊，真的是阿蕊。 叶子，阿蕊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你今天是怎么了？我没事。是你，杀了我们叶北的狼神。 是我杀的，住手！快带苗岭王子下去疗伤。你究竟是何人？为何在我叶北肆意行凶？我管你是谁，敢伤我吴王子！ 灾星，他杀了雪狼王，不能再让族人把雪狼王的死怪在我头上。来人！慢着，落无一，大王还没发话呢，你凭什么说话呀？你就是你凭什么抓叶子？凭什么说叶子是灾星啊？大王，这雪狼王不是我杀的，是他。你们敢杀他吗？ 你说你们欺负欺负我就算了，但是这雪狼王是叶北神圣的象征，你们就随便找我顶包，不怕雪狼王降罪啊？你信口胡言！你才信口胡言！你妖言惑众！你才妖言惑众呢！就敢欺负我，不敢欺负大潮来的将军吗？ 怕啦？怂了？怂货！谢将军，刚刚你出手相助，凌霜理应感谢你的救命之恩。不过，你杀了叶北的雪狼王，恕凌霜不能拜谢。不用客气。哎呀，叶北的英雄真是了得呀！都几十岁的人了，还欺负一个小女孩。